那么接下来呢，是正式的介绍这个四科的内容。那么先讲戒法。言戒法者，以法而谈，不及凡圣，执明此法，必能鬼臣出离之道。要令少者信之有此。看这个戒法，这个戒法呢，它是不及凡圣，也就是通凡和圣，不是及于凡或者及于圣，它是通向凡夫和圣贤，就是我们凡夫，这个凡夫生，我们凡夫受了戒，就成为凡夫生。那凡夫生呢，是因为拥有这个，之所以成为生，是因为拥有戒法。那么同样呢，这个圣贤，他一样也还是要，他一样也是，这个要持戒。一样也是记住戒法，所以不及于凡圣。执明此法，必能鬼臣出离之道。就是这个法，这个戒法，它必能鬼臣出离之道啊。这个戒法虽然是通凡通圣，它虽然是通凡和圣，但是通过这个戒法呢，它必然能够帮助我们成就啊出离之道，走向解脱，走向解脱。所以作为戒法，当我们受戒的时候，这种戒法虽然是世间的，通过一种造作，有为造作，这样的一种行为，但是这样的一种这个戒法，我们通过受戒通过持戒它能够帮助我们导向解脱。所以他在受戒的时候，这种行为虽然是世间的，但是呢，通过这种受戒它能够帮助我们导向，就是出世，导向出世。要令少者信之有此，所以要让这个受戒的人信之有此。要知道什么呢？知道这个戒能够帮助我们导向解脱，能够帮助我们导向出世。所以就是我们要认识到这个戒法它的意义，它的戒法的意义，这个戒的存在的意义。所以戒叫别解脱，别解脱就是能够从因上来说，就是能够帮助我们把我们的每一种行为跟解脱挂上钩，建立关系。从果上来说，就是能够帮助我们导向成就解脱。所以我们必须要认识到这个戒跟解脱它的这种关系，只有我们对它的这种关系认识得非常的明确，我们对戒才有可能真正的重视，真正的重视它。因为如果我们要解脱，我们想要解脱，那我们一定要就是要有戒。那如果你不想解脱，那就没招了。所以这个是从这个戒法的这个作用上来说，从它的作用上来说，虽复凡圣通有此法，虽然说凡夫和圣贤都通有，都有戒法，都有戒，
夫的戒啊是属于世间的，有漏的。那圣贤的戒呢，那就是出世的，无漏的，虽然都有戒，但是经所受者就已成而言名为圣法。那么现在呢，我们把这个戒法又叫做圣法。为什么叫做圣法呢？因为它能够成就圣道，这是从果上来，从果上来说明，所以叫圣法。圣，什么叫圣？圣跟凡的界限是什么？在佛教里边，就是出果以上，出果的圣贤。所以圣的标准就是已经见到空性了，已经见到了，那就是属于圣贤。没有见到地前或者出果以前，那么就是属于凡夫位，就是属于凡夫位。所以这个戒法，因为能够导向出世，导向解脱，所以这个戒法呢又称为圣法。但令凡彼生死仰彻生徒，见智要其高息内外者，必长养此心，使谁能成就，乃可秉圣法在怀，即圣行集体，故得名为随法之行。那么我们要得到这样的一种戒法，把这个戒法成为我们转凡成圣的力量，成为我们出世导向解脱的力量。那么我们首先呢，就是要立志，要发心，要发愿。那么这也是我们现在经常在讲的，要有出离心，要有菩提心。那么出家走向解脱，那么首先就是要有出离心。如果要利益众生，要成佛，那就是要有菩提心。那么首先就是要有出家。那么出家事实上它的基础就是出离心，它的基础就是出离心。如果没有出离心啊，那这种出家事实上只是一种形式的出家，没有真正的出家的内涵。其实出家就是出离心的一种具体的体现，一种具体的表现。所以呢，这个出家要有出离心的前提。那出离什么呢？就是出离生死，出离轮回。所以但令凡彼生死，所以如果要这个就是为什么要受戒，这个受戒的它的意义是什么？那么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就是出家呢，就是因为意识到轮回的过患，那么深刻的意识到轮回的过患啊，那么才有可能啊升起真切的出离心。那么如果要更好的完成这个出离心啊，要出离轮回啊，那么就是要出家修行。所以凡彼生死就是要想要出离生死，怎么样才能更好的来完成这种出离生死、出离轮回的修行呢？那么就是要出家，要把自己变成一个这个僧伽，一个僧人，一个沙门，悉心打本，要成为一个沙门，成为一个僧人。那么成为僧人之后呢，不是说光是成为一个僧人，拥有这样一个身份就可以了，最主要还是要通过这样一个身份来完成一种什么样的生命的目标。我们要通过这样的一个身份来完成一种什么样的目标呢？那么就是一定要立志啊，所以要见志要齐，要立志，要建立这种高大的志向。我们儒家也讲立志，志当存高远啊。那么作为我们学佛人来说，我们要立志，要出离轮回，要解脱生死，乃至我们要把这种希望出离、希望解脱的这样的一份愿望扩大到一切众生的身上，带领着一切众生啊
出离轮回，那就是菩提心。所以我们要立志呢，要高息内外呀、高息、就是这个要累，就是成劳了，无意成劳了，就是轮回了，轮回就是累，一种这个一种这个一种一种烦恼，一种负担，一种受罪。那么我们希望能够从这个轮回里边走出来，走向解脱，那么我们必须要立志来出家。出家立志就是要解脱轮回，解脱生死，必须我们要具备这样的一种出离的愿望。如果我们要完成这样的一种解脱的修行啊，乃至无上菩提的修行，那么必以长养此心啊，必以长养此心，要不断的要去培养自己的这一份出离的心，解脱的心，寻求解脱的心，乃至能够希望带领着一切众生啊都能够解脱的心。我们不断要培养这个心，出离心的升起啊，它仅仅是作为一个生命的意愿。那么这个意愿呢，我们要让这样的一个意愿在我们的生命中啊，在我们的相续中啊，形成一种强大的力量啊。那么我们需要不断的去培养它，我们不断需要不断的去培养它，需要不断的去强化它。我们要讲修菩提心，菩提心要修，那出离心要不要修啊？出离心一样也要修，就是不断像我们学习这个道次第论，关于念死无常，念三恶道苦，通过这样的一个不断的意念啊，事实上就是帮助我们升起出离心。那么这种强烈的这种出离心，这种强烈的这种生命意愿啊，对我们学佛，对我们修行啊，其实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非常的重要。因为如果我们这种意愿如果很强烈的话，我们很明确我们究竟要什么，我们不要什么，我们很清楚的话，我们的修行就会省了很多事情啊。我们之所以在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念头，都有很多的欲望，都有很多的想法，我们如何在这个这样的众多的念头，这样的众多的想法里边啊，能够从这里边，从这样的一种复杂的心境里边走出来呀、事实上如果你没有一个很强烈的念头，没有一种很强大的意愿啊，这是做不到的。因为我们生活的世界就是一个这个充满诱惑的世界，然后每一种诱惑啊都会跟我们内心的某一种情绪相应，所以我们每天就在这些众多的情绪，众多的想法里边啊，在这里边徘徊，我们走不出来，很难走出来。就像我们一个人，我们到街上去啊，这个街上去，如果你没有想着我要这个去到街上干什么，如果你这个目的如果不是很明确的话，我们可能从街头走到街尾啊，一会儿到这一点店里面看看啊，一会儿觉得哎这个东西也不错，这个买一点啊，那个也不错，那个买一点，你就会在不停的在那逛来逛去，你会不断的被诱惑，然后你会不断的去会选择一些东西，你没有一个目标。那么你没有目标的话，你的所有的行为就是由诱惑来决定的，由外境来决定的，还有由你自己的串习来决定的。可是如果你有一个非常明确的目标，我就要什么，除了这个以外别的东西我都不要，如果你非常明确的话，并且呢你需要得到这个东西，对你要得到这个东西啊产生一种非常强烈的意愿，我只要这个东西，别的我都不要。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街上的没有东西能诱惑你的。如果你这种愿望很强大的话，所以这种强烈的意愿在我们的修行中啊，其实它是非常的重要，它是非常的重要。所以呢，我们发起了这一份出离心之后，我们需要去不断的去培养这一份出离心。让我们这一念出离的心啊，在我们的生命中啊，占领绝对的主导地位。
那么其他的这种需要，其实每一个心念都是代表着一种需要，每一个心念都代表着一种需要。那么其他的这些相关的这些其他的这些需要的念头啊，它的力量自然也就弱了。所以要瞻仰此心，瞻仰这种气象出离和解脱之心，使谁能成就啊，使每一个人啊都能够随着他自身的这种根气啊，这个发不同的心，最后呢再完成不同的修行，发出离心就完成解脱的修行，发菩提心就完成这个无上菩提的修行。那么有了这样的一个前提之后，乃可秉圣法在怀，才有可能真正的秉，就是接受这个圣法在自己的胸中，真正的有可能纳受这种戒法，这个把这个圣法变成我们心灵中的这个重要的力量。习圣行即体啊，然后根据这个戒法，然后升起这种戒行，根据这个戒法，这个行跟体是要相应的，我们受什么戒就会有什么样的行。比如我们受菩萨戒，受一切菩萨戒，那么就是这个根据这个一切菩萨戒本去这个行持。我们如果受的是幻往菩萨戒，那我们就要根据这个幻往菩萨戒本去行持。如果我们受的是这个四分戒，那我们就要根据这个四分戒本来行持。如果我们受的是十诵力，那我们就要根据这个十诵戒本来行持。那么不同的这个戒体呀，它有不同的相应的不同的戒相。这个戒体跟戒行，行又叫随行啊。这个随行跟戒体啊，它是配套的，就是配套。如果我受了幻往菩萨戒，那我这个，如果我这个行持的是一切菩萨戒，那按道理来说，它不是很如法。就是这个体跟行要相应，那么行就是为了还护这个体，然后体行呢又是建立在这个戒体的基础上，根据你受的不同的揭摩，就是不同的这种揭摩的做法，然后升起不同的，然后这个就是根据这种不同的这个戒行去行持，然后这个戒行反过来又帮助我们护持这个戒体，所以体跟行是相应的，是相互的。那么有了这种行之后呢，当然自然也就是想相，相就是表现出来这种威仪，所以唯行有仪名相。行一旦有了按这个戒去修行之后啊，你自然就会表现出这种庄严的这种僧人的仪表，那么这就是一种戒相。所以故得名为随法之行。所以我们在讲到这个戒法的这一部分内容里边，事实上戒法它是含摄的戒体、戒行、戒相，我们简单的说就是戒法，就是戒律。那么如果详细的说，那就是戒法、戒体、戒行、戒相。因为戒法整个就是指持作持，指持和作持啊，就是戒律的一切，就是戒律的一切。那么戒体、戒行、戒相都是由这个戒法开出来的，由这个戒法产生的戒体，然后依这个体修行，那么就是戒相，戒相还是指持的内容，然后根据这个戒体和戒相的实现啊，最后呢形成了一种威仪，那就是戒相，就是，所以总体上呢都没有离开戒法。二，明戒体者，若依通论，明其所依所发之业体，今就正显，直成能理之心相。第二讲戒体，戒体啊，如果以通论，就是通常的说法，通常的说法是什么呢？
明其所发之业体，就是通过少戒，通过这个结魔啊的做法，产生了一种体，这个行为呀、啊，业体，业就是一种行为，哎，一种行为，行为的力量。那么这个行为的力量呢，事实上，它是包含着坐与无坐。我们讲到戒体，就是包含着坐与无坐，所以这个业体里边也包含着，就是坐体和无坐体。那坐体就是我们刚才前面讲的，通过从发心起戒，一直到这个三阶魔一白三阶魔的前一刻啊，这个整个过程啊，都是属于坐体的幻巢，就是由身考意三业的造作，这个就是叫坐的体。那么除了坐的体以外，还有无坐的体。当通过这个一白三阶魔之后啊，哎，那么在我们的内心里边就会产生一种还非止恶的这种力量，那就是无作的体，无作的体。那么这个就是通常的说法。那么关于这个戒体到底是个什么东西呢？无作的戒体，作的戒体是很清楚的，就是身考意三业。无作的戒体是个什么东西呢？那在这个戒律里边啊，它有几个宗派的说法。有的认为，比如像祭舍啊，所以有部他认为是设法，那么还有像诚实论，他认为是非色非心，这个戒体既不是色也不是心。当然这个有部讲的是设法，它是属于一种无表色，就是没有形式的，没有执爱的这样的一种色。那么这个诚实呢认为是非色非心。那我们这个南山立啊，它是吸收的是唯识的思想。这个道宣律师啊，他当年啊参加过这个玄奘三藏的一禅，所以他就吸收了这个唯识的说法。他更倾向于这个戒体啊，它是一种心法，他强调是一种心法，他认为戒体是心法，这才是一种究竟的说法。所以今就正显能直成能领之心相。那么现在正显，指的就是指能领的心相。那么能领的心相，就是能够领纳这个戒体的心啊，能够领纳戒体的这个心，能够领纳戒体的这个心呢，事实上它是包含着两个方面，一个方面就是心的造作，以及心的造作产生了这种身和语，比如在言上做这个揭摩啊、起戒啊，身体的这种跪拜啊、动作啊，但是三业，身考意三业啊，它的根源是意业，所有的戒的换与不换啊，根源也都在于有心还是没有心。就是每一条戒换不换，它有一个第一个条件，就是有心还是没有心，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同样在这个少戒的时候呢，就是说那么首先它需要通过这种心的造作。当我们说心的造作的时候，事实上它也包含着身的造作、语言的造作，然后由这个身考意三业的造作啊，在我们的内心里面形成了这种无作的戒体，形成无作的戒体。那么整个无作的戒体和作和无作的戒体啊，事实上它就是一种心的造作，它就是一种心的作用，它离不开我们的心。那么下边为法界尘沙二谛等法，以起要起，施造方便，善尽心气，必不为恶，彻施明慧，明慧前法，以此要其之心，以彼妙法相应，以彼法上有缘起之意，领纳在心，名为戒体啊。这个，那么这一段主要是讲这个造戒体啊，它是怎么佛得的呢？
具体是怎么样产生，就是介绍这么一个过程。当然这里主要是简单介绍了，以后我们会学到这个少界缘起篇的时候啊，会讲得很详细。那么在少界的时候呢，先要明白这个界所产生的所缘境，这个界所产生的所缘境，这个界所产生的所缘境是什么呢？为法界尘沙二谛等法，法界中的一切法都是界的所缘境，都是界所产生的所缘境。所以你借什么，你借什么，你的借每一条借它是建立在一切所缘境上。比如说我讲不杀生，我们说了不杀生戒，我不是说我只是不杀什么，你比方像其他宗教的戒，比如有的宗教啊，那什么宗教不能吃，不能杀猪，什么叫啊，回教，对吧？那有一些印度教他就是不能杀牛，他这个戒就是一种，你看他这个戒就是很有限的。可是佛教里面的这个戒啊，讲到不杀生，有没有说哪一种可以杀啊？或者说仅仅哪一种不杀啊？有没有啊？没有啊，他一定他的对象就是一切众生啊。你看这个就是一种他的所缘，你看他的所缘，每一个戒，每一个不同的宗教的戒啊，它都有它的所缘。你看宗教佛教它的这种境界，它就是无限，它就是一切有情啊。道也是一切有情，没有说啊只要哪种情况下就可以道，没有这么说的，它一定就是一切所缘。所以每一条戒呢，它都是以一切，它的这个相关的境界啊，它的对象都是一切，它相关的境界，它的对象都是一切。在这个一切的境界上升起一种环护的心，如果当我们少戒的这一念的心量念如果很强大的时候啊，当下这个功德真是难以估量。因为你是对一切众生升起这样的一份这个宣誓，这样的一份承诺，不杀不盗不淫，那么这个功德是非常的大。所以说为什么说少戒的功德很大，所以这个少戒戒的所缘境啊，是法界尘沙二谛等法，就是法界中的一切境界，十法界中的一切境界都是我们戒的所缘境。那么我们明白了这个所缘境之后啊，然后呢以己要起十照方便，那么我们明白了这样一种所缘境之后，然后我们要发心，就是发起少戒和持戒的心，那么这个发心我们前面讲过了，有上等发心、中等发心、有下等发心，还要呢对这个戒认识到这个戒对我们解脱的意义，认识到这个意义之后呢，我们对这个戒啊升起一种真切的祈求的心。那么有了这样的一个前提之后啊，然后再施照方便善尽心气啊，要施照方便，要通过各种方便，比如说不是说有这样的一个愿望就行了，我们还要升起这种祈求啊，升起祈求的心，要有这些方便，然后还要通过这个揭摩，我们需要请这个十师三十七正，要创造这个就是我们要得戒的这样的一个条件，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关键呢还要善尽心气，必不违和啊。我们要这个为我们得戒啊，要创造一个良好的心灵环境。我们以前讲到发菩提心，这个少菩提心，少菩提心它要有一个良好的心灵环境。同样，我们现在要少戒，少戒呢，我们也需要营造一个良好的心灵环境。那么有了这样的一个良好的心灵环境之后啊，
我们才有可能得戒，才有可能得戒。所以我们必须要就是要发心，要通过忏悔，然后呢要发愿，然后呢就是要发心要必不为恶，通过少戒还要发愿必不为恶，那么这样呢，有了这样的一些前提之后，彻思明慧，明慧前法，彻思明慧就是要发心啊，言这个所言，发心彻就是发心，思就是言，言这个戒的所言境，这个境，这个境的身体就是戒，这个戒思啊，在这做这一百三揭摩的时候，我们也要这个受戒的人也要观想，我们首先要观法界尘沙等法，第一篇我们要心在，比如说在戒识啊，在宣示揭摩的时候，我们的心啊要广泛的去言一切一切一切啊，对一切啊这个十法界的所缘境啊都要升起一种开放的心，然后有了这个心之后，接着做第二白揭摩的时候啊，你要观想这个戒啊，这个时候啊这个戒体啊已经在空中涌动啊，这个戒体啊，这个在这个法界啊中已经开始涌动了，然后接着做这个第三白揭摩的时候，你就观想这个戒体啊，这个进入你的心田，你要做这样的一个观想啊，首先要开放言法界境界，然后接着要观想这个戒体啊，做第二白的时候观想这个戒体在空中涌动，然后再观想这个戒体进入你的心田，那么这个过程就是要需要有个还要有一个观想的过程，而不是稀里糊涂的，一个观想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这样呢，你有这样的一种心啊，才有可能跟这个揭摩师做这个所言，他这个先是揭摩啊的时候，然后你呢在他每一个做揭摩的时候，你就做这样的一个观想，那么这样才有可能你的心跟这个法才有可能产生相应，然后产生了相应之后啊，你才能够真正的得到戒体，以此要其之心，以彼妙法相应，以你的这样的一种祈求得戒的心和那个妙法就是揭摩啊相应，以彼法上有缘起之意，在这个法上啊有缘起，会产生一种这个通过在这个做法的过程中啊，在你的心行上就会产生一种力量，这个力量通过做法在你的内心产生力量，这个过程就是一个缘起，就是一个戒产生戒体的一个缘起，产生戒体的一个缘起，也就是通过这样的一个缘起你能够获得戒体，领纳在心，用你的心去领纳这样的一种戒体，得到这样的一种戒体，那么这就是叫做就是戒体。想修少戒不是很简单吗？那么第三讲戒行，言戒行者，既少得此戒秉之在心啊，必须广修方便，检查深考威仪之行，克制专从高目前胜，慈心后起义顺于前，名为戒行。故经营虽非处对，善修方便，可得清净，闻成厌语。那么第三就是讲到这个戒行，什么叫戒行？那么我们通过这样的一个如法的揭摩啊，我们就少了戒了，那么在我们的内心里边就获得了这种戒体，就获得了戒体。那么当我们有了戒体之后啊，我们一方面要让这个戒体啊产生解脱的功用，产生解脱的功用，那么另外一方面呢，我们如何能够让这个戒体
能够持续的产生解脱的功用呢？实际上我们需要去防护它，哎，让它营养丰富，力量越来越强大。哎，如果它没有力量，它怎么产生解脱的功用？它就根本就没有办法产生解脱的功用啊。所以就要必须广修方便啊，要广修方便。怎么广修方便呢？就是我们学的这个戒之后啊，学习的这个戒律，就是受了戒之后要学戒，五年学戒不离一子，其实这个过程它就是一个广修方便，你要学戒。然后你学了戒之后，然后呢，你才懂得应该怎么样防护戒体，应该怎么样去如法的，哎，这个持戒。那么通过这个学戒，哎，通过这个依止，然后呢？检查身考威仪之行啊，要检查自己的身考意三业啊，尤其是身和考，因为这个解脱戒它所制定的主要是在身考上，哎，但是其实是通过身考啊来达到这种内心的改善，因为所有的身考都是发自内心的，但是如果作为一个出家的人来说，你要让他不打妄想，那是不可能的。所以呢，主要就是在这个身和考上，哎，就是身考威仪之行，所以要用学会这个戒来调整自己的三业，来检查自己的三业，从检查自己的三业到调整自己的三业，这个是我们身格养成的过程中的一个必须要做的。我们如何从一个世俗人变成一个出家人，变成一个僧人，哎，那么这个过程事实上它是要进行一个身考意三业的转化，哎，它进行一个身考意三业的转化。那么这个转化的过程呢，就是不断的调整自己的行为。所以戒律给我们提供的是什么呢？就是此应做此不应做，哎，我们过去都是生活在自己的以贪嗔痴为基础的形成的这样的一种世俗的串习里边，那我们现在持戒了之后，戒律会告诉我们这个不要做，这个不要做，然后这个要做，这个不要做，这个不要做，这个要做。所以戒律它所要，它就是我们的一种行为的规范。所谓行为的规范，它就是体现在这个要做，这个不要做，然后要做的一块就是怎么样去做，哎，每种事情应该怎么样如法的去做，哎，那么这个过程就是要通过一个不断的调整。所以我们讲五年学戒不离一子，它不只是学一个道理，它是要调整你的这样的一种行为，从你的世俗行为啊转化成出家人的这样的一种威仪的行为。那么这个过程也就是身格的养成的过程啊，需要有五年时间。那么唯有通过这样不断的调整，和得到随时得到这种善知识，得到这种师父的这种不断的鞭策啊，那你才有可能成为一个合格的出家人，你才有可能真正的从这种世俗的不良的这种习气、不良的生命状态里边走出来。如果你没有经过这样的一个调整，你即便你学佛100年也没有用，哎，就是你的所有的一切还是你过去的这种串习的延续，世俗心的延续，哎，跟这个就是你还是不具备这种出家人的行仪。所以要克制专从高目前圣，所以对这个持戒解脱啊，要立志啊，哎，要专门的，哎，去重视，要专心，哎，要重视。
并且呢要以前贤，这个以圣贤作为我们的标准，以贤圣神作为我们的标准，以圣贤作为我们的标准，要立志以那些古德圣贤作为我们的榜样，向圣贤看齐。所以我经常鼓励，就是我们这些这个刚出家的人要多看一些这种佛陀的传啊，高僧的传啊，有这样的一个榜样性的，在我们的心目中始终有这样的一些榜样。尤其因为我们这现在这个时代呢，不如法的现象太多，你要看多了，你不知不觉的就会受到影响的。要不就是如果没有，要不就是对这个要同流合污，哎，要不就是对佛教一点信心都没有了，有两种情况。可是我们经常读一读古德的这种高僧传啊，经常看一看啊，哇，就会觉得很来劲呢，哎，干劲就来了。所以要从古德的身上去寻找这种我们的修行的力量。当然在我们身边啊，也会有一些值得我们学习的人，也不只是都是从古德身上。慈心后起，亦顺于前，故名戒行。为什么叫戒行？这些这个词，这些戒啊，为什么叫戒行？因为就是持戒的心是建立在戒体的基础上，那么这种持戒的行为啊，跟这个戒体啊是相应的，所以戒行呢又称为随行。这种随行啊跟戒体啊是相应的，所以叫戒。故经云：虽非处对，善修方便，可得清净，闻成厌余。这个戒体啊，虽然看不见摸不着，可是呢我们如果呢认真的持戒啊，那么我们就会拥有一个清净的戒体。如果我们不认真持戒的话呢，我们的戒体啊就会被染污了，变污浊了，甚至呢就像一块碗砸到地上彻底砸破了，没掉了，那就是破戒了，那就是毁戒，或者是被这种贪嗔痴啊彻底的染污了，或者叫他胜，被贪嗔痴给战胜了。你看这个破戒叫在菩萨戒里面叫他胜，他胜处就是被贪嗔痴给战胜了，而不是你的戒体战胜了他，而是被他给战胜了。所以虽非处对，善修方便，可得清净。所以我们只要认真一持戒，我们自然就能够拥有清净的戒品。那么下面讲戒相。名戒相者，威仪形成，随所实照，动则称法，美德观显，故名戒相。戒相，相就是一种形象，就是一种仪表，威仪形成。威仪就是指行住坐卧是威仪，一旦我们根据戒律啊，用戒律来规范我们的行为啊，那么我们就能够形成一种庄严的高贵的这样的一种仪表，这样的一种如法的行为。那么这样的话呢，随所施照，动则称法，就是你的行住坐卧啊，都是以法相应，以戒相应，以法相应。那么这样呢，就会美德观显啊。那么在你的身上就会透露出这样的一种庄严，一种美德。那么这就是戒相。戒相就是由戒行通过我们的实现所表现出来一种威仪，这就叫戒相。就是接下来就是对前面的这个事，对前面的这个四科的一个总结。此之四条并出道者之本一，成果之终极，故标仪抄表，令记心犹在。
直至身心怀配圣法，下为六道福田，善则三成因种。至于少龙佛种，心见法传，功德不可思议，其为言论能尽，指引圣说成正，令诸高士降而敬诸。这个以上的这个四条，就是戒法、戒品、戒行、戒相。这个四条呢，是出道者之本一，是走向解脱的人他的根本，他的基础。所以戒是正顺解脱之本啊，戒是无题之无上菩提之本啊，它是解脱的基础，也是菩提的基础，无上菩提的根本。成果之终极，通过持别解脱戒，或者通过持这个菩萨戒啊，最终能够成就，这个解脱和无上菩提的极果，能够成就果报的终极，能够帮我们导向果报的终极。所谓果报的终极，就是解脱或者无上菩提。故标仪抄表，令记心有在。所以呢，立祖啊，道宣律师啊，把这个四科啊标在这个行事抄的开头啊，令记心有在，让我们这些学习的人啊，懂得应该怎么样去用心，懂得戒律的最实质的东西是什么，懂得戒律的它的基本纲领是什么，就是持戒的道次第，那就是戒法、戒体、戒行、戒相，懂得应该从哪里去用心。知至身心怀配圣法，下为六道福田，善则三成因种。我们要知道，我们受了戒之后，我们要知道我们的身心里边啊，我们怀配的圣法，就是我们的内心里边啊，记住的，能够成就圣贤的这样的法，就是戒品，这样的种子，这样的力量，解脱的力量，我们受了戒之后，我们也就具备了成就解脱的基础，具备了成就无上菩提的基础。那么下为六道福田，善则三成因种。当我们具备了这样的一种内涵，这样的一种解脱的内涵之后，那么我们就能够成为六道众生的福田，就资格成为六道众生的福田。否则你凭什么成为六道众生的福田啊？如果你的内涵完全就是贪嗔痴，你凭什么成为六道众生的福田？要有内涵啊，因为你即便有这样的与众不同的内涵，所以你才有可能，你才能成为六道众生的福田。善则三乘因种，同时也是我们通往三乘的因，通向解脱、通向无上菩提的因。至于少龙佛种，心见法传，功德不可思议。那么至于这个，当我们有了这个戒体之后啊，我们就有资格住持佛法，我们就有这个能力去有这个资格住持佛法。当然有资格还要有能力了，还要培养这个能力了，不是说你受了戒你就是啊，受了戒我就是比丘了，我就是可以受人供养的，我受了戒的啊！现在很多人受了戒，就是把它当作就是一个资格的取得，取得这样的一个资格，这个其实呢，受了戒啊，你虽然是取得僧人的资格，但是真正僧格的完成是要靠持戒的，
升格的完成是要靠持戒，受戒仅仅是取得一种资格，仅仅是取得一种资格。所以这个内涵啊，我们还需要不断的去巩固，需要不断的去这个呵护。然后呢，以这样的一个戒体为基础啊，然后不断的迈向解脱之道，勤修戒定，除了这个持戒以外，还要修定啊，还要发慧啊。所以这个道宣律师啊，在这个讲到这个僧人行仪的时候，作为这一本这样的一本书抄，虽然他讲的是戒律，但是呢，讲到这个僧人的行仪啊，这个律祖啊，他给我们提出来是什么？他一点都没有偏啊，他讲的就是戒定慧，这个就是整个僧格的养成，就是解脱的完成，靠的是戒定慧。不是专门赞叹戒，一开头啊，它是三学并举啊，它是三学并举。所以呢，就是有了这个戒之后，还要有定有慧，那么这样呢，我们才能够这个少龙佛种，心见法传。当然少龙佛种心见法展，这都是离不开戒，这里重点还是在戒。功德不可思议，住持佛法的功德，就是说明这个戒啊，它是这个住持佛法的功德啊，不可思议。因为有戒才能够令正法久住，有戒呢才能够让出家人啊，把出家人导向解脱，所以这种功德啊是不可思议的。其为言论能尽，这不是通过语言可以把这个功德都给说清楚了。指引圣说成正，令此法高士详而见之。所以以下呢，就进一步的广泛的引啊，各种经教，就是圣说，就是这个就是佛陀啊，在经教中的各种说法，来证明这个戒的殊胜，持戒的功德，以及同时也证明不持戒破戒的过犯。那么通过这些广泛的引文，可以让我们这些持法高士，就是想要持戒、想要完成解脱修行的人啊，可以学习，可以参考。那么这个标中显得篇啊，这一部分的内容啊，就是标中，就是对戒的这个纲领的介绍啊，那么就到这里就为止了。那么接下来要讲呢，就是我们这个这一篇啊，总体上是有两个部分组成的。那第二个部分就是主要是引文来证明这个戒持戒的功德，以及戒在这个修行中的重要性，在解脱道和解脱道的修行中的重要性。那么我们今天就这个内容就讲到这里。那么下面也可以留一些时间给大家提问题。老师刚才讲，例如说戒体的话是心法，那么戒体如果这一次有了戒体的话，是不是可以通用于下一次，或者说通用于下一次？这个戒体呢，当你受了戒体之后啊，受了戒之后啊，你的戒体，你的心是属于相续的，我们可以把过去生中的贪嗔痴带到这一生来，那你想一想，你能不能把这个戒体带到来生去？肯定是可以带过去的，但是呢，它作为一个法治的规定，它是有一个有效期的。你知道，你说你前生已经受了戒了，那我这一生就不要受了。或者是说，你前生受了戒了，你这一生你根本就不知道前生受了戒。如果说还是真正有效的话，那你不是要老破戒？你前生已经都受了，很多社会上的人前生都已经受了戒了。所以呢，从他的心的相续上来说，只要你受过这个戒，它一定这种作用一定会
一定会在的，只是一个强和弱的问题。只要进入你的内心，它就成为一种明年种子啊，哎，业种子啊。一旦成为这个种子之后，这个力量一定是相续的，不是一刨根它就会没掉的，这是不可能的。但是既然作为一种法治性的存在，哎，它是需要有一个有效期，哎，就是判别你换界不换界的有效期。那么这个有效期啊，它只是一个进行操，而不是说进未来进。啊，就是我们可以说这个进行操是我们规定出来的，从我们设定的，我们施设的。这佛陀规定的，不是我们规定的。阿弥陀佛，法师就刚才讲这个诚实论，说这个界体是非色非心。它这个地方就是说，我们一般讲这个一切法可以分成简单的分两大类，一种是色法，一种心法。它这种非色非心，是不是指另外还有一类法叫非色非心呢？还是指它既不是色法也不是心法？这个非色非心啊，当然就是指的这个法，它是属于这个非色非心，它既有这个，应该说它既有色的成分，又有心的成分，你不能专门说它是色法，也不能专门说它是心法。哦，那就可以说成意色意心啊，那是不是也可以说成它是意色意心？对呀、啊。阿弥陀佛，法师，这里那个在说到这个界形和界相的时候，我看了一下这个文具上，在说界形的时候是说它的内容是有必须广修方便，检查生活威仪之形，也就是它联系到有威仪来说明这个形。那么威仪从您的解说来看是界相的一个内容。那么从界相的那个表述来看，它说明明界相者威仪形成，也就是说它把这个形呢联系到威仪上。那么这么看来，会不会就是说这个界形跟界相它联系非常紧密？那么如何对它们做一个分别，以区别它们的侧重？这个威相和形啊，这个事实上呢，其实它是分不开的，在这里啊，它只是说的是一个不同的方面，就是由这个形，就是作为一种行为，行为所表现出来一种形象，一种表象，一种威仪，那就是相。但事实上，当我们说到这个威仪之形的时候，其实还是指的是这个行住坐卧，起心动念。到这个行住坐卧，那么这样的一些行为，那么通过这样的一种行为啊，来检查自己，自己到底我现在我想些什么，我做些什么，我的行为，我什么该做，我什么不该做，我做的事情如法还是不如法。那么这样的一个检查的过程，事实上也就是调整自己的一个行为的一个过程。我们那个就是界体它分为那个坐体和无坐体。那我的想象就是说，界体它就是无坐界体，然后坐体只是它的一个情况面而已。那它也是一部分嘛，它也是坐体，造作也它也是一种体呀、它称为坐体呀、那界体跟坐体跟无坐体的方便，当然可以说坐体是无坐体的方便，这可以这么说的。因为我在想，那个刀剑律师把它判为如果是心法的话，那坐体它应该是色法。不对呀、坐体它也有心法在里边啊，没有心怎么做啊？没有心能做啊？那坐子会不会做啊？他后面那个就是从发心起戒到那个结膜这个过程，他应该是深考这个过程比较多。但是道家律师他要这个要强调的就是这个心啊，在这里在做的过程中，心的作用还是根本的。
所以比如说你造戒的过程，你要有因重心才有无作行，他就强调了，就是说你在做的过程中，如果你忽略了这个心啊，只是强调一种形式，那可能就离无作行了，你都得不到了。所以不是说，虽然说这个他的整个这个造作的形式啊，它是由这个身和考来表现，但是让它的重点还是在心。有犹豫呢，就会有问题了，就会影响到你这个造戒的问题了哦。比如说我们这个戒和尚，这个他要是有一些不合格的地方，但是其实你不知道，其实你还是没关系的。但如果你明明知道，哎，这个人怎么，觉得他是一塌糊涂的，那你去造戒肯定就得不到戒。可是如果他有一些不如法的东西，那你不知道，你觉得你把他这个当作还是很清净的如法的，那你还可以回来。他说一个问题，就是记得他那个问题，就是说，当我们知道这些情况的时候，但是我现在有些道场的话，他有些不如法的现象，当我们知道的这种情况的时候，我们还要受吗？就是他对着，比如说结界他不如法。那我们知道的这些情况之后，我们还要吸收吗？如果你明知不如法嘛，那你应该找一个如法的受嘛。如果你明知不如法的，然后你又去受，你受了你内心也不舒服。因为我们现在是戒表弄好了，然后到这个道场之后才发现它不如法。就是这个，如果明知不如法，一般来说不要受。如果是那个受完之后过了一段时间才知道他有什么，上次受的时间还是他有吧？那这个想法对你的影响大不大呢？你要问自己哦。那如果对你的影响很大的话，那就会影响到这个戒体的力量了，这个戒体就会弱掉了，一下子就会变弱掉了。如果影响不大的话呢，你觉得你的信心很强，这个所缘虽然很弱啊，但是你的这种祈求的心很强，有的时候啊关系也不大。其实请问老师，关于戒体那个，我有一个理解，我不知道对还是不对，就是在受戒的时候那么是作为他个人是对众生发愿发这种誓愿啊，我可不可以这样理解，就是每一个众生都是一个戒体，都是他就是说持戒是所对应的对象，不是一个戒体，每一个众生呢都是你的这个持戒的一个所缘境，不是一个戒体，就是你的持戒你是要涵盖所有的众生，我说不杀生，那就是包括所有的人所有的动物，它都是你的所缘境，而不是说每一个人都是一个戒体。哎，法师啊，请问一下，那个刚才你一开始有讲说佛灭度后是一劫摩诃得救的，那像偶一大师，明朝偶一大师，他是拜藏茶人，他也得清净戒定，那这样说是不是有矛盾或者不这个不相应的地方？这两种呢？这个问题就是刚才这个谁明什么啊？也说到的问题有一定的关系，就是说这个就是偶一大师找到了一种补救的办法，他是根据这个赞茶经啊，依据这个大乘的经典啊，找到了一个补救的办法，这是一种偏方，不是常规之道。这个愿以此功德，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皆